上期我们说到小黑跟着陆野辗转各个会馆，最终主创们选择用吃饭作为整段视觉奇观的收尾，而要把吃饭这件再日常不过的小事搬上大荧幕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儿，既要让大家看得津津有味，又要进一步展现角色性格，呈现人物关系，推动剧情发展。本期我们就来看看主创们在这顿饭上都做了哪些努力。重新抵达粤东会馆，小黑环顾四周，发出疑问：我们刚才不是来过这儿了吗？饿不？显然小黑完全没意识到饭点到了，好在肚子始终记着这件事儿，事事想起。这里由师姐转头主动询问小黑的安排很妙，其实画面停在这儿，不转头让陆野直接说一句饿了走吧，这段剧情也成立，还能少画好几张。但这个转头看向小黑的动作，这句短却满是关心的询问，能够消解前面一路上师姐展现出的高冷与疏离，而又因为这个镜头是小黑的主观视角，这份关心也悄然传递给了观众，流水线默默启动。清蒸鱼、白切鸡、虾饺、红枣糕、烤乳猪、马蹄糕、炸芋头、石汁排骨、老火靓汤、牛杂肠粉、椰子双皮奶，还有一道白灼菜心，总共13道菜上齐了，请您慢用。小黑夹了块炸芋头，师姐夹了块鱼，夹起来的时候酱汁还在往下滴，仔细看这里还有葱丝，师姐不挑食呢。这里师姐握筷子的姿势非常标准，而小黑的握法虽然常见，但其实是不对的。不过比起大电影1，小黑明显进步了很多。这里还有一个小细节，可能是我的过度解读，就是师姐第一块夹的是靠近鱼脸颊部位的肉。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那个土匪绑架人质的故事，说是以前土匪会给绑来的人质吃鱼，通过观察他们第一块夹的是什么肉来判断他们的家庭背景。这里不确定是巧合还是刻意为之，反正我注意到这个细节的时候联想到了这个故事。小黑吃完炸芋头后转战马蹄糕，第一下没夹起来，第二下直接用筷子扎了进去。仔细看这块马蹄糕还是木头的形象，扎得好。师姐看着小黑暴风吸入，有些无奈，转头夹起了一块金钱肚。他们背后的画是语音老师画的醉温图，通过这幅图我们可以定位到小黑和师姐坐的位置，也就是这里，对应前面大概这个位置。这盘白切鸡剩下的部位看着像是鸡胸的部分，我吃白切鸡剩下的也是这些，非常生活化的处理。你跟师傅生活都吃些什么？小黑拿着纸包着大鸡腿，这点和大电影1里直接拿手抓面条比起来也是进步了很多呢，师傅教得好。师傅做什么就吃什么。听到是吃师傅做的，师姐的表情立马变了，一些不忍回味的回忆涌上舌尖，倒茶的手都顿住了。那能吃吗？最近可以了真的假的？看完陆野和小黑吃饭，我们来看一下背景里的其他人。回看整个大厅，有几张熟悉的面孔。楼梯上这位老奶奶，兰溪镇79话登场过。门口进来的这位，前面传送门前我们也见过他。身后扎着6条辫子的小妖精，不知道对他说了什么。他转身尴尬地挠了挠头，还引起了边上光头妖精的注意，看了他们2眼。楼梯这边的2位小妖精开开心心上楼吃饭，边上这位衣着时髦的小姐姐在找人，四处张望没见到人后拨打了电话，这边这位也在打电话，蹙着眉头拍了下脑袋，边上的同伴也无欲转头，可能是约好了一起吃饭，结果临时被放了鸽子。这边还有一个可爱的小妖精跑向传送门，传送门上站着的小姐姐笑着看向他，随着小妖精跑过来，他看向他的角度也有相应的变化，然后张开双手拥抱了他。师姐小黑在吃的时候，背景里的大家也都没闲着，画面中心的这位就在猛猛吃，边吃还边看下一个吃什么。背后这里有只看着有些窘迫的猫猫，不知道发生了什么，猛地后退了一下，然后狂摇头，看着像是在鼓起勇气夹菜吃，但又不敢吃。他隔壁有位服务员在布菜，虽然看不到正脸，但感觉都能听到他在说菜上齐了，请慢用。其他服务员也都各司其职，比如这位服务员就在默默观察着大家的需求。这里还有一位客人在点菜，说完之后服务员点了点头。画面左边的这桌，原本大人们在交谈，一旁的小孩递过来了一个菠萝包，大人们便都停下，齐齐看向他，然后对他抬了抬下巴，好像在说你吃吧。同桌的另一个白发老爷爷沉迷在自己的艺术中无法自拔，放大看还能看到他按动相机的细节。这个画面里有个小 bug， 主创们忘记给这桌画吃的了。不过后面甲乙的镜头里能看到有菜的版本，可能有人会说会不会是因为他们刚来还没点呢？不会。
因为在小黑他们刚开始吃的时候，这桌人就已经到齐了，这会小黑都快吃完了，他们桌上连一道菜都没上，不太可能。小黑背后这桌大块头还在吃，甚至能看到他扒饭的动作细节，同桌其他人的互动也很有意思。左边这两位在聊天，这位小哥哥一直看着粉发小妖精，但是当粉发小妖精转头和他说话时，他立刻低头回避，紧接着又偷看了一眼对面，发现对方还在看他，于是再次低头，同时脸也悄悄变红了。而这一切都被边上的这位蓬蓬头看在了眼里，在还不会拿筷子的年纪就看破了一桩少年心事。之前已经来过这家会馆。镜头给到楼上，右下角露出的画再次提示空间位置关系。为什么这么快又来？肯定是发现什么。甲在认认真真琢磨工作，乙在认真吃饭。甲回过头后，乙立刻抬头装作认真听讲的样子。这段分镜是小黄老师设计的，甲乙在分镜里的状态怎么说呢，非常喜欢，这个标注简直太天才了。哎，悟空，楼下的小黑还在吃，先后吃了虾饺、烤乳猪、红枣糕，然后将碗里的剩饭一扫而空。甲乙这边的菜虽然没有楼下师姐点的那么丰盛，但也还不错，有虾饺、卷粉、白灼菜心、豉汁排骨、烤乳猪，以及快要成为小乙标志物的叉烧包。这里还有一个隐藏细节，悦东会馆楼上楼下座位是按照人数规划的，大厅里放着的是圆桌，供4人以上落座，楼上放着的是方桌，供2人用餐。正常来说，小黑和陆野应该也被分配到楼上才对，大概率是师姐使用了超能力。不过话说回来，小黑确实一个顶仨，坐在楼下倒也名正言顺。甲伸手拦住空空，手还虚空抓了2下，乙趁着甲的注意力不在自己身上，迅速夹了一块排骨，又给自己吃没了。陆野大人来这里做什么？吃饭啊。就光吃饭？还喝了汤。我是说，他没去会馆别的地方做别的事？小乙又夹了2根菜，炖了一下才放到的嘴里，又是一个非常生活化的细节。然后一口吃掉了剩下的包子，还没咽下去呢，就又夹起了一块卷粉往嘴里塞。喂，竟然特意折返回来，就为了吃饭？喂，我们悦东会馆可是所有会馆里做饭最好吃的，很多执行者专程来吃饭的，你不知道吗？好，知道了。走，别吃了。甲瞥了一眼楼下，发现小黑陆野已经走了，一秒切回工作状态。甲的饭一口没吃，连筷子都没动过，满心满眼都是工作。走得急，下巴卡门框上了也没注意。小乙也急着吃掉最后一块卷粉以及最后半个包子。不过就算这么急，也不忘给悦东会馆一个5星好评。甲乙这边的动静也引起了隔壁桌的注意，看了他们一眼。隔壁桌刚刚一直在看菜单，悦东会馆的菜单也有细致的设定。镜头回到大厅，我们先来看看悦东会馆的装潢。右侧顶上有块匾，写着8珍玉石。前台背后的这幅画，问了上期的大佬说这幅和常规的山水长卷比是很短的一段，不太好考据具体的来源。具体的我贴一下这位大佬的解释，感兴趣的可以暂停看一下。前台2侧的墙上还有悦东字样的浮雕，4个角分别还有铜钱做点缀，在设计图里特意标注了是灰塑浮雕。灰塑是岭南地区特有的雕塑工艺，属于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顶上的灯笼看着也像是潮州这边的竹编油纸灯笼，里面的灯是电灯。整个悦东会馆的建筑风格都很有岭南传统民居的特点，不过我不是专业学这方面的，真展开讲会有些半吊子，所以就不献丑了。欢迎有这方面知识的朋友弹幕评论区补充。右侧飘过的这个白发男子很眼熟，长得人山人海的，拿着文件夹板。他身后是前面大厅的这2位，看起来像是打包了什么东西，因为这个袋儿的花纹和悦东会馆灯笼上的图案是能对上的。边上这是妖精和他信任的人类朋友吧，之前没仔细看还以为是小孩来着。前台这边的这位看着也像是在找人的样子。这2位前面传送门广场出现过，门口这边还有个狗狗妖。他边上的这3位是大厅里吃饭的那一家3口，爸爸背着小熊书包帮小女孩穿外套，妈妈在一旁拍照，不知道说了什么，小女孩摇了摇头，然后生气的转过身。在说甲乙之前，我们先把这段背景里的路人戏看完。这个镜头左边这里还是前面的这家人，小女孩还在生气，不对，是假装生气。爸爸在哄小女孩，妈妈则在一旁看手机。这类打破刻板印象的小细节，大电影1里也有。在风夕的回忆里，洗衣服和挑担子都有男有女，没有根据刻板印象分工。画面右边这位是前面张望着找人的小姐姐，她走后又走过来了一个人，是刚刚和这3位同桌吃饭
但一直在摆弄相机的老爷爷。他会晚来也不难理解，应该是拍照去了。敲击键盘，输入框随之变化，表格里也有相应的字符增加。出奇点，咱们已经不是第一次看到这个细节了，不许惊讶。陆野大人传送去哪儿了？小姐姐先看了一眼牌子，然后才抬头看人。虽然她完全没看向小乙，但小乙还是严肃地亮出了自己的牌子。仔细看还会发现，小乙借着楼上到楼下的空当，重新戴上了手套。刚刚吃饭的时候是摘了的。甲乙拿着的木质牌子是执行者令牌，而从后面一级执行者的叫法也不难看出，会馆的执行者是有等级之分的。合理怀疑执行者令牌的材质和等级也是挂钩的，金银铜铁木什么的。介绍蘑菇老师的时候有放出执行者令牌的详细设定图，上面有管徽，很好看。从收回牌子的动作也能看出哥俩的工作经验值不同。小乙还得看着兜才能塞进去，小甲直接一个揣兜，眼睛始终盯着前台工作人员。前台面上摆着的这些东西，重点说下最左边的咩茶，这个茶是阿棒老师父亲相关的彩蛋。不过因为这里是粤东会馆，这个茶也可以理解为什么茶。好茶。工作人员原本在做表，听到甲的问话后，调出开始菜单。开始菜单上有个管徽的图标，点击后弹出了新的窗口。这个软件应该就是传送门的系统后台。随后调出了师姐的使用记录，左上角是师姐的证件照，后面通缉令用的也是这张，是师姐50岁左右拍的。洞桥会馆，之前不是去？糟了啊！注意，这里背景音里已经响起了警报声。之前不是去？糟了啊！但和音乐融合的有些太好了，我头几遍看电影一直没注意到这个细节，后来是刷到这位博主反复提及，才在电影院里听到了这个声音。而甲之所以会有这样的反应变化，也是因为他听到了这个警报声，意识到了师姐的计划。而从这个剧情不难看出，一旦传送门被毁，其他会馆是能够立刻收到警报的。所以在流石会馆传送门被毁的瞬间，总管就已经知道出事儿了，只是因为流石位于边境，没有了传送门，来到这里需要时间，修复传送门、调查事件也需要时间，这都不是立刻能够解决的。而大电影2的时间线定在了流石会馆出事的第2天，也从侧面反映了10会馆的做事效率。扯远了，说回甲乙。洞桥会馆。这里有个安排非常巧妙，但又非常容易被忽略，就是特意放了2个路人在前台附近聊天，这样甲要想快速抵达最近的传送门，就必须扒开这2个人，从他们中间过去。这样的情节设置能进一步渲染此刻紧急的氛围。如果没有扒开人的动作，甲这个飞扑给人的紧迫感会弱很多。甲在空中就开始喊洞桥会馆的这个细节处理，也是为了凸显他当下的急切。这里背景音乐的节奏也精准踩上了甲左右张望、握拳、垂手的动作。再看一遍，这种微不可察，甚至可以说是无关紧要的细节，制作团队也都做得非常到位。大家在重刷的时候可以留意一下，小黑里的 BGM 以及各类音效和画面的契合度是非常高的。好了，本期视频就先讲到这儿，喜欢的小伙伴别忘了一键3连，下期我们到哪吒家里去做做客。